大家好，现在是3月18日的1点29分。每天都想来看看福宝的院子有没有什么变化。拐进过道，远远的看到围墙边放了可以休息的绿色长凳。走进围墙，大家可以看到防护网已经安装完毕。安装的防护网整整齐齐地围绕着整个院子。看来今天上午工人冒着小雪施工了，因为昨天下午我看的时候，防护网还未安装。其他的地方还和以前一样，没有什么变化。围墙边的名牌依然是空的，看来不到最后一刻，中心是不会公布的。防护网和别的设施都安装好了，现场的粉丝姨们也都猜测福宝应该快要展出了。前几天这面抹平水泥的墙面也做了粉刷，就在刚才还有2位姨姨打赌，这个院子100%是给福公主留的。围墙边休息的长凳应该是临时放置的。既然一切就绪，那就赶快让福宝跟大家见面吧。姨姨舅舅们想福宝都快想疯了。